03吧。下一遍。阿根廷。加下太下。特大红馍，那黄多完整。白胖白胖。
儿，玫瑰露。脑子。拼盘儿看起来脑子也掉出来了，这红毛虾超肥呀！这脑子。
拼盘来一只强壮的小青龙，来一只红魔虾，腌了7夕49天的啊。黄，这龙虾黄超多。太香了。超大牡丹虾。虾各种串串拼盘，新疆红毛虾脑子老大了。来花棒。
泰式乌皮虾，西林子，泰式三文鱼。红魔虾，牡丹虾，超大只，大香母。太香，拼盘儿。这花太完整，这脑子。
下备拼盘。像菊花。太香。红油捞汁儿，这个是巨大的虎虾啊！你看啊，哎呀，这虎虾老大了。先吃海胆吧。蛮黄的，这黄是甜的。
这下太大了，一次就吃饱。吃这黄。蓝色的籽。